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舞曲的分解。好，接下来要分解这一首的话，一样是中级班的舞曲，叫做朝九晚五 9 to 5 9 to 5朝九晚五。好，这首舞曲很轻快。好，轻快的意思，另外一个字面上意思就是跳皮，曲风很快，所以呢动作也会相对的非常的紧凑。好，所以大家在跟的时候要小心。那我们尽量会先从慢的速度开始上面，慢慢让大家熟悉。好，这首舞曲4个8拍，理论上没有任何加拍，不过中间有一个间奏的部分，它是一个 freestyle。好，那这个 freestyle 就是自由发挥啊，你可以做手部或者是其他的动作哦。到时候在课堂上呢，我们再来带这个 freestyle， 我们要怎么样去做整合？也许是搭配团康，也许呢就是大家做一个很自在的一个活动就可以了。好，来我们来分解这一首朝九晚五 9 to 5。To watch him shatter, you're just a step on the boss man's ladder, but you got dreams he'll never. 9 to 5朝九晚五，右脚起。好，我说过这首曲风真的很快。好，那我们慢慢的分析，然后慢慢从慢速度开始练熟之后，我们再回到音乐的那个曲风的速度就可以了。好，9 to 5朝九晚五，右脚起4个8拍，第一个小节。右脚开始，右脚跟左脚的小丑步 vaudeville， 小丑步交叉侧踏跟点并。好，这个就是小丑步的口诀，没有任何变化。再加上左脚的 vaudeville， 交叉侧踏跟点并。好，还没有走完哈，这是第一个小节的前半而已，所以它利用了很多的中间拍哈。好，第一个小节前半4拍而已了，我们来数拍，1加2加3加4加并上来，后面还有4拍。好，接下来的4拍呢是直踵跟踵，直踵跟踵，直踵跟踵，就这样子的动作。但是直踵跟踵的时候会做转身的动作，右脚在旁边的地方做脚尖点。踏下去，好，这是一个标准的直踵，好，标准的直踵。只是我们一般直踵是往前踏，那这里的直踵不需要往前，你可以直接在旁边旁点直踵踏，左转以后做跟踵并就好了，踏上去，然后再来直踵并转身跟踵并，好，这个就是5到8的变化。好，会转身到6点钟方向，来5到8再一次哦。直踵并转身跟踵并，再直踵并再跟踵并。好，第一个小节我们先完成数拍，小丑步加上直踵跟踵的转身变化。来，第一个小节，小丑步开始，1加2加3加4加5加6加7加8加，好，到这里。好，这是第一个小节的部分。第二个小节的话呢，做一个跟刷的动作，跟刷后跳开，直接跳开停一拍。好，这个是舞序上面的要求。好，跟刷以后2脚同时跳开。好，但是呢2脚同时跳开其实很伤膝盖，所以我略改了一下。好，我们不做2脚同时跳开，我们做跟刷以后右脚 out， 左脚 out。好，那会是怎么样呢？会变成2加2。好，这样的做法会比较不伤膝盖。好，正确的跟刷的动作是2加2，2是停拍的，会是同时的哈。那你注意，在兔子爱跳舞里面，我们会分别做踏的动作。来，再一次，2加2，好，2加2。好，接着下面一个动作就是我们前面要求大家要多练习的 Apple Jack。Apple Jack， 苹果爵士步吧，哈，先同时往左边转。左脚的以脚跟为轴，脚尖出去，右脚脚跟向右边。好，先这样子，再回来，再换右边回来。好，注意
Applejack， 先左脚哦，左边出去，再往右边这边过来 ，OK， 这是 Applejack， 好，是3加4加 ，OK， 好，再一次 Applejack 哦，先往左边，指的是脚尖往左边，哈，全部脚尖都往左边，再来做全部的脚尖往右边，好，但是记得 Applejack 我说过是一个脚以脚跟为轴，一个是以脚尖为轴，哈，这是 Applejack 的精神了，哈，好，来 Applejack 先做左边 ，Applejack 回来 center 中间，再做一个 Applejack 往右边回来中间，好，这是3加4加，紧接着做一个快速的爵士方块 ，Jazz Box。Jazz Box 之后不要前踏，请你并脚起来，并脚之后呢，两脚的脚跟同时打开 ，Heel Spring 2次，好 ，Heel Spring 是脚跟打开合起来，再脚跟打开合起来，这叫 Heel Spring。好，第二个小节，再一次，第二个小节从跟刷开始啊，哈。好，注意前一个1加2的地方，我们做了微的改变呢，哈。好，第二个小节开始，2加2，3加4加5加6加7加8加。好，这个是第2个小节。紧接着第3个小节，一开始是一个摇椅步。好，摇椅步的话，一般的摇椅步，简单的就是前摇回加退摇回就好。那这里的摇椅步 rocking chair 会加上 with swivel。那 swivel 的意思就是要你做脚跟的扭动的意思。好，所以我们本来的摇椅是3加2加，好，快速的摇椅。那加上 with swivel 的话，请你脚跟扭一下打开，再脚跟扭一下打开，好，这个就是 rocking chair with swivel。好，你说这个叫做 rocking chair， 这是编舞老师说的，我觉得它比较像 Charleston， 好，它比较像是 Charleston。好，来，不管怎么样，舞步是这个样子，3加2加，紧接着做蒙特瑞转身，快速的侧点转定。侧点并，好，这是3加4加。好，第5拍开始跟刷，第5拍跟刷以后，第6拍侧踏，好，马上做垫步，左脚前交叉，好，这是5、6加，注意哦。好，侧点并过来之后换右脚，注意它的拍子是5、6加，好。左脚这时候是交叉的情况，好，交叉完之后呢，我们就要做一个交叉勾转 ，close on Y turn， 好，用交叉勾转的方式转多少 ？4 turn 360度，360度，右转360度，回来原来的方向，好，这是7跟8的部分。3小节完整数拍，好，从 rocking chair 开始，好，开始。3加2加3加4加5、6加7、8，好，我刚刚忘了讲，交叉勾转呢，我们说过，交叉勾转 on Y turn 呢，回来之后重心可能在左脚，可能在右脚，好，那要看编舞老师怎么编。只要想 Y turn， 重心不一定在哪一只脚。好，这时候呢，我们重心放左脚上面，注意，这时候的7、8，第8拍的时候，重心请你放在左脚上。好，接着呢，第4小节我们出右脚。好，第4小节的脚步要特别一下，叫做 press， 压踏。压踏有一个特点，它不是真正的踏，它是虚踏一下就回来，这叫压踏。好。下去就回来，重心其实还是一直在左脚上面。好，再一次哦，哈，压踏以后回来才是真正的踏。好 ，step， 好，再一次哦。第4小节的第1拍是一个压踏 press， 之后才是一个并脚 step， 重心踩下去。第3拍也是一个压踏
压踏，以后回来踩下去。好，所以呢，它并不是摇回臂，所以它不是扳手步。好，所以它数拍的方式会是1、2、3、4。好，所以压踏的时候，其实并没有真正去做落重心的动作哈。好，在前面示范再一次，1、2，这时候落重心，3、4，落重心。好，后面5、6、7、8很简单 ，V 字步就好。5、6、7、8，回来。OK， 第4小节我再做一次完整数拍，注意哈，尽可能不要把它跳成扳手步，但你要跳成扳手步的话，也不是不行，但是你的拍子重心移动的拍数就会跟人家不太一样啊哈，注意啊哈，第4小节完整数拍，1、2、3、4， V 字5、6、7、8。OK， 好，这是第4小节的完整数拍。好，朝九晚五的完整数拍，我们做2次。朝九晚五 9 to 5完整的数拍，我们做2面墙的完整数拍。拍数很快，我们这边慢慢的数拍。来，5、6、拍10。1加2加3加4加5加6加7加8加2加2 3加4加5加6加7加8加3加2加3加4加5 6加7 8 4 2 3 4 5 1加2加3加4加5加6加7加8加2加2 3加4加5加6加7加8加3加2加3加4加5 6加7 8 4 2 3 4 5 6、7、8。